别再被电视剧骗了，这才是真正的晚清大臣，跟印象中根本不一样。曾国藩，晚清中兴四大名臣之首，官至两江总督、直隶总督、武英殿大学士、丰衣等义勇侯，嗜好文政，亦是李鸿章的老师。有人认为曾国藩是立功立德立言的文人，别再被电视剧骗了，这才是真正的晚清大臣，跟印象中根本不一样。李鸿章珍贵全家福，只见这位晚清重臣气质儒雅，官威范十足，他的妻妾儿女颜值都高得离谱。长子李经芳是一位职业的外交家，次子李经树准备接李鸿章的班，三子李经迈是位理财高手，妥妥就是富豪级别。1900年八国联军攻入北京后，李鸿章代表清政府与西方列强谈判时的老照片，这位晚清重臣已是暮年，令人不胜唏嘘。这一张是晚清名臣张之洞，他是清流派领袖，经常发些不着边际的议论，与李鸿章的关系并不融洽。此外，张之洞一生荣宠备至，其姓德更是傲慢乖僻。1872年晚清大臣毛昶锡珍贵老照片，时任工部尚书、总理衙门大臣，他的颜值不高，却官威风十足，眼神略显睥睨。新爵罗善祺，清末最后一代肃亲王川岛芳子的生父，他当时将女儿芳子爱新觉罗显瑜送给日本浪人川岛浪速做养女，原本想借助日本人之力实现满清复辟，结果都以失败告终。注：其文解密原创文章，未经允许不得转载。图片来源互联网，版权归属作者。